一分钟教会你用粤语唱《春娇与志明》。我之前没有任何的粤语基础，这里是我通过自己的一种注释，应该是非常好理解的。大家唱的时候就根据这个截图啊，截一张图，然后来学一学，一定很快就能学会。你只要把这个截图下来，十分钟之内保证你就能学会它。下面我首先清唱一下啊。从上次发麻更破梦未来，以往至少年冬爱吗仿佛八九城中为种花吗一生令只要诺爱至少年方是吗这花开吗。然后再给大家细读一遍啊。从生出发吗刚渴望未来以往至少年懂爱吗方法不够生中为种花吗一生年只要诺爱之少年方知吗这花开吗。好了，加油练去吧，可以私信我交作业哦，拜拜。